老板娘，有纸吗？有啊，拿包纸巾给我。你是要卷纸还是要抽纸啊？拿抽纸吧，快点快点。请问你是要清风的还是要心相印的呀？清风的，快点。请问你是要原生姜的还是要木姜的呀？原生姜的，快点快点。那请问你是要那个厕纸还是要那个餐巾纸呀？哎呀，车用纸，快点快点。哦，那请问你是要大包的还是小包的呀？小包的，快点快点。小包的5块。来不及了，请问你这里有内裤卖吗？有啊，请问你是要3角的还是要4角的？拿条4角的给我吧。请问你是要大号的还是小号的？要几条啊？要什么颜色啊？我去，我不要了。这老六我真的服了。